小心点啊。什么小心点？就你那破东西挡着我的道，你知道不知道？这车上那么多人，你不是快点点走。不行吧，师傅。混蛋！哦，刚才车起步，我没站稳。滚远点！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你有完没完啊？便宜没占够吗？像你这种人，找个